那么最近呢，尼康的Z9呢，可以把这个快门的声音换成别的音效来当做他们快门的声音。これ今はこんな猫の音まで入れてもらったのは。那么众所周知呢，尼康的Z9是没有快门帘的，所以它这个可以实现这个操作。用其他的音效来当做这个快门的音效会怎么样？试一下用比较奇葩的音效来当做这个快门的声音来试一试。当然呢，现在是没有的，所以是在剪辑那方面来感受一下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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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不要了不要了！咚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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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